石家胡同近几年网红打卡地，主打呢就是老胡同，各种名人居住过。胡同的地理位置好啊，处于当年的核心地带。您如果是想去王府井转转，您可以顺道骑车去史家胡同和史家胡同的博物馆看一看。步行呢稍微远点，坐车呢又不知道，所以骑车呢是最佳的。胡同在王府井的东边，灯市口不远。周边除了王府井以外呢，地铁金鱼胡同 C 口出来右拐，直行到头就是故宫的东华门，是去故宫的交通要冲。周边呢还有老舍故居纪念馆、北京人艺和人艺博物馆。人艺的第一批领导呢就住在史家胡同里，上班呢离人艺不远。这些地方其实您都可以骑车一起去看一看。如果您要特意去史家胡同啊，自驾车呢不好停车，乘地铁呢是最方便的。地铁五号线灯市口站 A 口出，出来以后左手边马路斜对面呢就是史家胡同。一进胡同，马路左手边北侧呢都是深宅大户，保存呢相对比较完整，但是不对游客开放。比如道路北侧都是单号，连在一起的有51、53、55，现在呢叫好园宾馆。51号呢是张世钊先生的故居，后来他的养女张含芝、乔冠华夫妇的旧居。53号国民党将领范汉杰呢曾经住在这里，解放以后呢邓颖超和傅联呢在这里办公。1950年呢是越南的使馆。20世纪70年代中期华国锋呢也短居过。1985年以后呢是无产阶级革命家李维汉在此居住并终老。55号院呢是焦家大院，1919年开始呢是挪威的公使馆，抗美援朝时期呢做过朝鲜的大使馆，最早是清代辅政大臣焦月莹的家，其后人焦菊隐啊是仁义的第一副院长，后来呢也生活在史家胡同中，只是他住在史家胡同20号仁义的宿舍中啊。1966年被打倒，1975年病逝。47号呢是傅作玉居住过，20世纪80年代以后啊荣毅人居住在这里。其他呢还有18号住过诗人艾青，1号院呢住过作家臧克家，5号院以前是清代大学士德佑的家，现在呢是个大杂院。8号院最早是同仁堂末代掌门人乐松生的宅子，50年代的时候住过一级部的部长黄静夫妇，后来呢住过胡绳和余光远。史家胡同24号呢就是本期的主角史家胡同博物馆，以前呢是官宦世家林家大院的一部分。以前的林家大院的南门呢是在南边的干面胡同49号，所以博物馆现在的南侧大杂院啊以前也是属于林家的。博物馆开放时间呢是周一闭馆，早上的9:30到下午的4:20，您不用预约啊，随便进出参观。博物馆呢也不大，游览顺序呢就从正面的一展厅一路走下去就好了。博物馆的第一部分呢就是史家胡同的历史变迁。网上有很多攻略呢都介绍过了，有史家胡同的还原沙盘是根据57年的测绘、59年的航拍复原的，不过没有标注现在是哪里啊，所以游客想弄清楚还比较费劲。一展厅中呢有明清老北京的地图，这个倒是不错，这个市面上清晰的比较少啊，推荐您留念。二展厅呢是介绍仁义和史家胡同的渊源，仁义建院的大会呢就是在史家胡同20号现在的仁义宿舍。三展厅呢是介绍史家胡同小学，史家胡同小学啊最早是清朝八旗子弟左翼宗学的所在地，当时的贵族学校，后来呢成为了北京二中，然后北京二中搬到现在的地方以后啊，1939年在这个原址上呢就建立了现在的史家胡同小学。第四展厅呢是讲述博物馆原来的主人林家林淑华的故事。林淑华呢出身官宦世家啊，大家闺秀，他的英文老师啊是辜鸿铭，绘画老师呢是慈禧的画师缪佳慧。他与陈元结婚以后呢一直在战乱中漂泊，后来居住在英国，婚姻和生活啊好像并不幸福。一句话总结啊，旧时王谢堂前燕，飞入寻常百姓家。后来他的女儿呢把房子捐给了街道作为博物馆，展厅中呢还原了他当时的书房。第五展厅呢是史家胡同居住过的名人，刚才我也说过了啊。第六展厅呢是胡同记忆，除了居民捐献的一些物品以外呢还有一个胡同里的声音，这是我觉得这个博物馆里最有创意的地方。来几条不来几条，您可以听到各种老北京的叫卖声，这个声音的收集者呢正是林淑华的外孙秦思源，他录下了传统老北京的360行的叫卖声。第七个展厅呢就是展示了一些老的物件，这几个展厅中间呢是个小院，看上去夏天应该还不错。最后的展厅呢是总结性的，叫世纪新姿，无非就是展望未来啊，可以拍这个按钮打卡一下啊。我成为了第3133个打卡人，不过我没想到啊只有3000人来过这里啊。
博物馆门口呢还有文创商店，里面呢也是一堆收费的章，右侧呢有免费11个章，不过呢很多都坏了。如果您觉得我的攻略对您有所帮助，请支持一下看看我的橱窗。